和进行焯水就错了。教你一招，这样保存，放1年，口感依然和新鲜的一样，依然翠绿不变色。我家就一直用这个方法来保存豆角，随吃随取，十分方便。放到冬天依然有新鲜的豆角吃，再也不用花高价去买反季节的豆角吃了。现在正好是豆角大量上市的季节，长豆角、短豆角，各种豆角都出来了。虽然说现在不像以前，过了这个季节就没有豆角了，而是1年4季都能买到豆角。但是过了这个季节之后，咱们买到的都是反季节的高价豆角，而这个季节的豆角是最便宜、营养价值最丰富的应季豆角，不管是从价格还是营养方面来说，都是最棒的。每一年我都会趁着现在豆角便宜的时候多囤上一点，放到过年，每天都能吃上新鲜的豆角，再也不用花高价钱去吃反季节的豆角了。不营养不说，还特别的浪费钱，一点也不划算。很多人将买回来的豆角都是直接放到冰箱里面保存，没过一段时间就已经腐烂变色了。还有一些朋友保存豆角去进行焯水，其实这2种做法都不太建议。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是咱们农村里面一直沿用至今的一个方法，我们家也一直是用这个方法来保存豆角的，非常的管用。把需要保存的豆角，我们先把它挑选一遍，看看里面有没有虫眼或者是坏掉的豆角。如果是坏掉的、腐烂的、发黑的，甚至有虫洞的豆角，一定要挑选出来。像那些豆角不仅口感不好，没有什么食用价值，而且也影响其他豆角的保存时间。挑选好豆角后，把顶端的老根部分切掉，然后再根据自己的喜好切成自己想要的长段，或者是切成丁。平时你喜欢烹饪什么样的豆角，那么我们就把豆角切成什么样子。我这里把它切成了2到3公分长的豆角段。像豆角其实平时不仅可以烹饪，在咱们四川小时候经常拿豆角来熬稀饭喝，非常的清香好吃。每到夏天，家里面种的豆角成熟之后，我们就会用豆角来做一些美食，可以用它来焖干米饭。把豆角炒好后，加一点油、盐，调好味之后，把米饭放进去，一起焖成干米饭，非常的香。焖好之后，有菜又有饭，非常的好吃，有营养。除此之外，还可以用豆角来做稀饭，清香解暑又好吃。不知道你小时候吃过没有呢？切好的豆角，现在将它装入盆子里面，不一会儿就切好了这么满满的大半盆子。全部装进来后，现在往里面加入1勺小苏打，1勺炒菜用的盐，再加入足量的清水。用手搅拌搅拌，让食盐和小苏打充分的溶解在水里面。像这种的豇豆在生长和售卖的过程中，都会沾染许多的灰尘，还有其他的脏东西。直接用清水洗是洗不干净的，上面有可能会有虫卵以及其他的杂质，所以我们一定要加一点盐还有小苏打来进行清洗。小苏打具有很好的清洁作用，而食盐具有消毒杀菌的作用。让豇豆在这种的水里面浸泡5分钟，5分钟后我们再轻轻的抓洗淘洗一次，这个时候可以看到里面的水变得非常的脏。接着控水捞出，放入另一只装满清水的盆子里面。期间多换几次水，我这里总共换了3次清水，将里面的豆角淘洗干净。豆角淘洗干净过后，我们再来进行保存，这样在后期要用的过程中随吃随取，就不用再洗那么麻烦了，用起来也非常的方便。像这样，盆子里面的水变得清澈见底，豆角就淘洗干净了，控水捞出，放到平时蒸馒头的大蒸笼里面，也可以放到平时自己家里面晾晒东西的漏网里面。豆角比较多的话，可以多准备几个蒸笼，平平的给它铺成薄薄的一层，不要让豆角之间堆积在一起，那样的话不容易晾干水分。我们要知道，不管保存任何东西，水分都是大忌。
想要保存的时间长，那么就一定不能有水分。均匀铺开后，放到阳台的桌面上，打开窗户，用风轻轻地将它吹干，一定要保证上面的水分完全干透。大概晾上2-3个小时，表面的水分就已经完全的干了。如果比较着急的话，那么我们也可以用家里面平时用来吹头发的电吹风，开到冷风，然后轻轻的吹一吹，这样水分干起来也比较快。但是要注意，千万不要拿到太阳下面去暴晒哦，那样的话豆角里面的水分就被晒干了，晒蔫了，吃起来就没有新鲜豆角的口感了。所以一定要放到阴凉通风的地方将它阴干，千万不要进行暴晒。2个半小时过去了，现在的豆角也已经风干了。如果咱们时间比较充裕的话，也可以晚上切好清洗好后放到阳台上面阴一晚上，第二天早上就完全干透了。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进行保存了。保存之前，我们手上戴上一个一次性的手套，接着往里面加入一点点的食用油，量不用太多，然后用双手将油和豆角均匀的抓一抓，让每一根豆角上面都均匀的裹上一层薄薄的食用油。所以放油的时候要少量，不要太多。可以先放一点点，如果觉得豆角上面没有充分的裹上食油，那么我们又可以再加一点，继续抓拌，直到每一根豆角上面都裹上一层薄薄的食用油为止。让豆角上面裹上食用油，主要起到这几个作用。第一，防止豆角直接和空气进行接触。第二，植物油在豆角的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这样可以防止豆角里面的水分流失。第三，在保存的过程中，豆角不会粘在一起。第四，保持豆角颜色翠绿不变色。但是我们在进行这一步操作的之前，一定要确保每一根豆角表面都是干燥无水的一个状态。如果有水的话，那么豆角是保存不了的。抓拌成这样就可以了。接下来准备几个家里面的保鲜袋，把裹满食用油的豆角放到保鲜袋里面，装的量按照每一餐所要用的豆角的量来装，这样后期要吃豆角的时候直接取出一袋就可以了，既方便也不会因为我们拿豆角出来而影响到其他豆角的保存。接着将保鲜袋里面多余的空气挤压出来，尽量让豆角和外界保持一个很好的隔离的状态，让保鲜袋里面尽量处于一个比较真空的状态，这样更利于豆角的保存。接着以视频中的手法，将保鲜袋的开口处这样扭紧，然后打上一个活结，不要打死结哦。打死结的话，后面我们要用的时候，那么就必须要把包包扯破了。打结的时候，不要把包包完全扯到一端，像这样一端留一点就可以了，既可以很好的收口，而且呢，也可以确保我们后期要用的时候，轻轻松松的就可以把包包打开。这么一包是1顿的用量。保鲜袋一定要用新的，家里面没有保鲜袋的话，也可以用食品级的塑料袋。那么塑料袋也要确保它是没有气孔的，是新的干净的哦。以之前同样的手法扭一扭再封口。保鲜袋本身就具有保鲜的作用，我们用来保存豆角就更好不过了。这样装到包包里面之后，我们直接把它放到冰箱里面冷冻起来就可以。记住是冷冻，不是冷藏哦。当然你也不用担心它们会粘在一起，冻上1年时间它们也会根根分明，因为豆角的表面我们涂抹了食用油，会防止它们粘在一起，所以不用担心会粘连。这样我们需要吃的时候取出1包就可以。取出后可以看到豆角表面它只是有一层薄薄的冰花，但是每一根豆角依然根根分明，颜色比冻进去之前还要更加翠绿。取出的豆角就不用再洗了，直接放到开水锅里面焯水3分钟。时间到，将豆角控水捞出，直接放入凉水中过凉。焯水过后的豆角过一下凉水，颜色更加翠绿，更加好看。